哇，这什么场面啊！这是，哇，吃席了，吃席了，这个就厉害了哦。哎呀，哎，您好，大家好，啊，乡亲们好热情啊，又有好多摊位。嚯嚯嚯嚯，这就是传说中的鱼子酱冰淇淋。啊，来。 鱼子酱冰淇淋，属于我们中国自己的鱼子酱。鱼子放在巡夜之中，四个巡夜看中国，中国巡夜在新疆，就说的是我们这一块。厉害厉害厉害！怡红茶，大美宜都，来进门一杯茶。哎呦，谢谢谢谢谢谢。你看啊，这也是茶叶的谜语。细看无田江水流，草木中间人不走。就茶，草和木中间人不走啊。 小鱼干儿，哎呀，新疆里面的水质非常的好嘛，啊、起飞的鱼真的这个鱼儿、啊、也是好水养好鱼。不不不，养过了，养过了，别吃了，夏老师。真好，在这逛逛吃吃的，还能看演出。我们坐那去吧。 首先的第一个游戏呢，叫谜语猜射，古时候人们就把灯谜比喻成为灯虎，把猜灯谜比喻成为打虎射虎。在我左手边的墙上有一面的牌子，我们射中哪个灯谜就结哪个谜语。有没有谁想来试一下的？大老师来一个，大家说你们要哪个？你们指哪个我就肯定射到哪个。趁人不备，趁人不备是吧？趁人不备，好。 哦哟，哦耶！哎，啊，我们要不要再给他次机会？这个弓啊有问题，往旁边偏。我现在知道了，给到撒老师的不是机会，而是压力。 不背，不背打一次，李老师，有没有人知道？乖，乖，张嘴，乖，就是人不背，人不背，没有的意思，对，不背，哎呀，是的，是乖，答对了，精妙精妙，小朋友们来一个，你们谁来？你来，往后拉，对，好漂亮，走拉拉拉。 继续瞄准哪一个？水落石出，走，漂亮！水落石出耶！哎，水落石出打一字，蹦字儿吗？水蹦的蹦，好，恭喜又答对了，漂亮！欢迎来稿，就字儿，求文吗？又猜对。 好的，那我们下一个游戏呢是投壶解谜，每只箭上面都绑的有一则谜面，投中之后呢，解开那则谜面就算挑战成功。谜面，赤子之心，打一字，一边是心，一边是铜，铜心，所以冲吗？冲，憧憬的冲吗？哦，掌声再来你。 《春秋》，秦嘛，秦朝的秦，一心向上，弹，又答对了，小朋友来，你来，三二一，出手。
村里不光是老人，连孩子对于制作米、猜米都有很高的热情。谜语本身它就是带有一个社会性的、群体性的文化行为，把谜语这个元素也充分地运用起来，让这种谜语的文化得到极大的发展。互动环节到这里就结束了，谜宴呢马上就要开始。接下来呢，我将请到的是我们的谜语大王赵新寿。好，赵老师好。清林里整理盐，就算揣几个灯泡子，马上出差。揣不到灯泡子的，你就立桌。猜对了谜语才能上菜。好，第一道菜，大红冠子头上戴，战衣不用剪刀裁，虚说不是英雄将，昂首高歌天门开。大公鸡，正确的。大公鸡。新鲜油肉切成片，粉蒸牛肉上菜。来，这是硬菜啊。谜语对我们普通人来说，它可能是一个游戏，但是我觉得在青林四村，谜语是他们的一个传统，一种乡愁。这种乡愁也可以激发大家去保护我们的非物质文化遗产，让年轻人可以继续传承，把解谜跟发展很好的结合到了一起，求新求变，不怕困难，一道一道解开生活的谜题，解开发展的谜题，解开了青林寺的一个振兴之谜。所以我真的是被我们村民的一些精神以及保护环境的这种毅力所感动，真正做到了景村同在的一个感觉，特别幸福这种生活状态。我们的青林寺十年以来成功地实现了产业的转型，走上了一条绿色的可持续发展的道路。在这之中，特别重要的还是要把我们的谜语，把我们的传统留下来，传下去。来到青林谜镇，对我来说是一种奇妙的体验。这个村向着农旅融合、景村共建的一个思路发展现代的旅游产业，把他们特有的传统、特有的文化与旅游业的发展结合起来，农民的收入也有了显著的提升。祝愿我们的青林四村越来越好，越来越和美。今天在这儿呢，让我想起山随平野径，江入大荒流，因为长江劈开了三峡，从这里进入到辽阔的平原。就像我们过去几十年的奋斗，今天我们看到了美好的未来，但是咱们的村民并没有就此而躺平，反而拿出比以往更强的干劲儿，去迎接更加美好的明天。那么跟着赵老爷子学了一点出谜语的技巧，关公面前耍大刀，我们给大家留下一个谜面，作为我们给咱们青林寺村的一份祝福。谜底是四个字：七彩取正中。第二个字：上善莫如斯。第三个字：晴天不见日。最后一个字：仁者独药之。合起来四个字送给咱们青林寺村，希望我们的子子孙孙都能永享这绿水青山。谢谢。